好，这一堂课呢，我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个硬石的画法。那么实际上是所谓的硬石呢，就是块面比较大的这个岩石，对吧？那么然后呢，它在画的过程中间呢，实际上它主要突出的它的一个正面的一个方块的石。那么当然我在另外的一个讲法中呢，我讲过的我们用那个块面的画法。那么这次呢，因为我没有用块面的方法画，那么实际上呢，有一小部分的块面方法，实际上我这样主要是画它硬石的一个基本结构，那么让大家呢有所这个了解，石块呢还可以这样来画。那么你看，它基本上都是一块一块大的方形的结构。当然，用这个方法的话呢，画那个叫做什么？用块面方法画呢，会更加好一点。那这里呢，我只是告诉大家的一个石块的不同的一个结构，方形的结构也可以组织的。这个就是我今天为大家演示的一个目的。那么当然画的时候呢，实际上我们一般情况下我们基本上要了解山体的结构，然后再来画。像这种类型的话呢，这是一种什么呢？我们大概想象中的这种石块的画法。当然在创作中也可以怎么去画，那么画出来跟别人不同的那种效果。好，那么硬石的这个画的时候呢，其他的一些也是在阴暗面我们强调的一些内容以外，那么它主要还是一些硬石的它的一个受光面呢，我们特别强调，不管它在高与低，它都是比较亮的。这个就是我们画硬石的一个基本的一个要求。那么当然我为了单独的画一个硬石的效果不是很好，所以我把它变成一个什么呢？一幅就是比较简单的一个，这就叫做什么呢？小品，硬石梅花这个小品。那么边上呢画一只那个新梅的一些枝，然后画些梅。那么这样的话看上去整个的一个画面呢，好像还有一些有看头啊，否则单纯的两块石效果就不一定很好。当然我们学习的话呢，可以这么来处理啊。那么然后呢，梅的效果也是一样啊。这个画枝我已经画了很多了，对吧？因为我们学生也是一直要让我画那个枝嘛，对吧？记住这些硬石的话，它的外面的勾线相当重要。那么当然这里呢还可以画一个土坡，对吧？一个土坡以后，然后这块石加在这个上面，中间呢有那个河流啊，后面呢有一些小的瀑布等等的，这样整体感觉上呢会那个比较舒服一点。那么一般我们出枝的话呢，可以在两边，一边低一边矮，这个地方可以出一些枝。好，那这样基本画好以后，那我们可以呢上颜色，这个用赭石简单的先上一色。那么然后它的巨石这一块呢，我们用藤黄加一些赭石，跟下面的有所不同，它比较受光面比较多的这也可以的。石块的这个颜色我们都可以，各种各样的都可以，但是总的感觉要协调。那么我这个跟这个下面是有协调的。那暗部呢，我还是用加一些花青水墨的花青来画，但是重点的它的石块的这个亮面画出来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用那个点缀一下梅花吧，感觉上它这个石块很硬的这种感觉。今天主要讲解是硬的这种感觉。OK， 好，那么下面画些水呼应一下。好了，那就这样就基本上画好了，硬石画好了。好 ，OK。